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自去年开始为改善偏乡通讯以及网络普及率，要求业者在阿塔莫部落范围架设基地台，但没有经过部落同意，引发族人不满。13号立委召开协调会，族人出席要求业者拆除基地台。当初建设的时候，部落居民没有收到任何一份通知单，就说这个东西要建设在部落范围里面，所以这个这样的做法等于是已经是先斩后奏了。现在设立基地台这个位置，我们不同意，我们希望可以立即拆除。好，先拆迁，然后我们不指定你们要架设在哪里，但是我们希望可以离开部落。不过 NCC 北区监理处长强调，阿塔莫部落范围通讯品质不好，如果架设基地台能够让族人在紧急情况时拨打电话。他也表明并不会因为架设基地台就影响身体健康或是罹癌。有手机没有基地台对你的这个通讯品质是不好的，我的办公室上面就是基地台布满的，我已经在这里十几年了啦，我现在都还活得很好哦。我们是很希望让大家了解，电磁波不是大家想象的，还会罹癌啦，会让你死掉啦，没那么恐怖啦。经过一番讨论，族人仍希望基地台拆迁，因此最后决议请业者拆除有争议的基地台，后续设置基地台的地点要求 NCC 和业者向族人召开说明会，请部落提供建议架设位置，希望尊重部落意见。原子新闻 NABU 底部乱台北市采访报道。